好，金霸最新的点歌系统好进来之后，那就是它是这个所谓的繁体字的歌库。那繁体字的话，我们在手写或注音的话，我们都是写繁体字去做找歌。哦，你看流的歌手都出来了。哦，然后再来新的点歌系统的话，就是它是双屏一显，如果连接电视的话，哦，你看电视是大 MB 的画面，那这边我们就可以做点歌，哦，一直做点歌的这个动作，那也可以放大，啊、那这边也是放大。